粑粑啊，一手粑粑，一手狗屎。哎我操，这都能打着我一下。干嘛？坚持。好凶啊！你的灵魂永驻。你的嗓音压了，就是世界的呼喊。你就老老实实补会儿兵，磨磨唧唧的非得要过来断人一波回城，你少俩兵你合适吗？像精神病似的。完了，出错了，先来个皮孩啊。我的背上有几个山头，恶心我，他只一恶心自己，他还恶心我。再见，不打了，刺儿完我们就跑。俺也不知道他打这么凶干什么玩意儿了，贼凶，毫无道理。回家了。召唤师，我正在蠢蠢欲动。先来个小反甲，再来个红宝石。起立，先把这弱点刷一下啊！反墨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！起立，走位，他致命点人，刺儿，刺儿！四个炮车。你们这老前后矛盾，你说。刚才那剑姬跟我打的时候，有一个人说：“哎呀，这剑姬可以呀。”另外一个人啊，他一死了以后跟我说：“呀，这剑姬菜的就神志不清了。”就这样式的。那他到底是菜还是可以？
还没拿到助攻，啊，原来是菜的可以。你就是世界的祸害之一。蓄力，沉默，刺儿刺儿刺儿，不打了。蓄力。刺儿刺儿刺儿，沉默。哎呦天！蓄力，闪现刺儿吃，亮牌。让他心态暴躁，那有个近战小兵连塔都没碰着就死了。起立，沉默，刺儿刺儿刺儿，平 A 平 A 平 A， 刺儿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别动啊，就怼对，就硬怼。来，再吃两层塔皮。来，收拾 W 了，先破的骸骨。不行，不能搁这回城，搁这回城他不能让我回。你能打死我吗？不行，我一个塔皮我都不可能让他吃。十秒有大，先把弱点刷一下。把技能放完了，沉默，平 A， 平 A， 来进攻吧，干啥呢？还好我技高一筹，扣你一下。好，一杰塔回家了。其实我差300块钱聚酒。但是他补刀有点慢，能杀了吧？差不多，我觉得。没吃得了一层，但是钱够了。Q 居然空了，
妈呀，这个扣变空了。哎呀。我直接聚酒吧，我先不出那兵权了，聚酒太贵了，变大。回家了，我们先直接聚酒。出门了，我们已经无敌了。德莱文已经杀十个了，德莱文。扫一下有没有眼看，体力，沉默。刺没完了，这不是一直 A 我。嗯，快回来，起立，快回来，刺起立，可以，我就不交闪了。这么100块钱的玩意儿让我交闪现，属实有点不太合适。体力，哎呦我，刺儿，体力，哎呀，可不能被定着啊！快追呀！还好我技高一筹。这敌魂圣枪是不想好了，我发现。我不住在床下。差100块钱。这剑姬太吓人了，我都有点干不过他，我感觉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先就打个红的。是吃人还是吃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吃红吧，吃红，然后再去吃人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不知道能不能打得过他，应该差不多，他也没啥伤害，多回点血就行，多 A 他两下，我们只要用 E 就可以了。刺儿，哎，投降了。